人大森林，我们一定要例行勤俭节约的精神。对，要把1块钱当成2块钱花。台上妙语如珠，逗得台下的同学哈哈大笑。在属于孩子们的儿童节日上，花莲慈大附中的孩子们选择在舞台上展现自我。儿童节是属于你们的，所以今天呢，姐姐接个规定，那就是在台上，听好，我接个规定，那就是4个字，尽情发挥啦。我只想舞蹈表演也呈现出3年级孩子应该有的天真与活泼，每个动作都做到位，也展现同学间的好默契。首先，恭喜第一名，一年一班。除了表演，还有闯关游戏，每一站有习服爱舞的精神，也有慈济科技大学的师生来教孩子，包括伤口照护，还有小婴儿照护的小知识。谢谢，请加油！所以你在家要帮忙吗？从生活礼仪到体验包水饺，动静皆宜的活动也让所有校内的小学生获得满满的知识能量，更过了一个充实的儿童节。大新闻，周夏美志工程科目，花莲报道。